搞笑了吧，借红色高跟鞋后的又出一神作。在跨年演唱会上，一袭红裙演绎下，跳舞时的表情变化太丰富了，川剧变脸都没有姐姐这么快，真不愧是表情管理大师啊。网友纷纷调侃刘敏涛这次上舞台之前又喝了几杯酒，不知道这会不会成为刘敏涛的第二个千万支拍呢？